最近，中国高铁又有新的黑科技成功问世。中国的科学家用竹子建了一辆高铁车厢，此消息一经传出，立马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都在夸赞这新颖的黑科技。不过，也有很多人提出了质疑：用竹子做出来的车厢会牢固吗？竹缠绕新型复合材料究竟是什么？这材料在未来有望推广吗？科学家又是如何克服重重技术难关，用竹子造出了高铁，并让竹子比钢铁还要坚硬？长按点赞关注，带您解读竹子高铁的奥秘。提起竹子啊，我们经常能想到可爱的大熊猫，它们最喜欢吃竹子了，又或者是联想到梅兰竹菊四君子。竹子是淡雅轻薄、坚韧不拔的谦君子。但如果有人告诉你竹子可以造高铁，你肯定会觉得他在痴人说梦。一开始我也觉得这是天方夜谭，但当它真实的出现在了我面前，却不得不选择相信，并在心里由衷的称赞一声：中国高铁真牛！大家都知道，近几年来中国基建实力进步飞速，在世界范围内赢下了基建狂魔的名号，高铁更是其中的翘楚。不论是技术层面还是已有里程，中国高铁现在都位居世界第一。截至目前，中国高铁的总里程已达4万公里，成功覆盖了全国92%的50万人口以上的城市。百尺竿头更进一步，中国已经有了下一步的宏伟计划，预计在2030年实现全国县城高铁的覆盖。但面对这样庞大的计划，需要耗费大量的资金，如钢铁、石油、煤炭等不可再生资源。而我国打算在2030年前实现碳达峰和碳中和，必须在建设时保证环保低碳。为了寻找以上各种问题，科学家们一直致力于寻找一种既环保又可以再生的材料来代替钢材。经过多年的不懈努力，浙江有一家科研机构终于研制出了一种竹缠绕复合材料。对于竹子，大家都不陌生，是我国南方地区一种常见的植物。很多南方地区的人民会把竹子编成各种实用的器具，在云南的一些地区，人们还会用竹子做成吊脚楼来居住。可以说，竹子在我国有着广泛的作用。但是，中国最近用竹子来建造了一列高铁车，这是一种全新的技术，名为竹缠绕复合技术，颠覆了人们几千年以来对竹子的传统认知。中国此次研发的竹复合材料是对传统复合材料的改进，主要由高强度碳纤维和玻璃纤维组成，用树脂作为材料的胶粘剂，再通过特殊的缠绕工艺，最终加工成了这种新型复合材料。竹缠绕复合技术的应用前景可以说是非常广泛的，它在硬度上可以与钢铁合金媲美，还具有保温、抗冻、抗撞、抗腐蚀的优点。当然，作为一项新技术，竹缠绕新型复合材料也受了很多人的质疑。他们觉得竹子本身就是一种植物，不管怎么加工处理，它的本质都没有改变。所以这种新材料真的能比钢铁还结实吗？用于建造高铁车厢会存在安全隐患吗？其实大家的担心不无道理，但大家可以放心，因为用这个竹缠绕材料可以说完美克服了以上诸多问题。所谓复合材料，就是利用强度高本身却柔软的纤维，结合强度较低但足够坚硬的基础材料，将二者的优势相互结合，从而制造出既轻便又坚固的材料。一般而言，传统的复合材料都是采用高性能纤维材料制作的，主要是玻璃纤维和碳纤维两种。所以这一次研究人员成功从竹子中提取竹纤维应用到复合材料当中，算是中国在复合材料领域的重大突破。另一方面，竹纤维制成的产品具有很高的抗压能力，甚至可以与 C30 混凝土的强度相媲美，比普通钢材还要坚固不少，完全能满足高铁的硬度需求。所以说，大家不再需要为竹子高铁的安全性担忧了。另外，用竹子，也就是竹缠绕新型材料来建造高铁，还有金属材料不具备的多种优势。首先，竹子本身是一种低碳环保的绿色材料，用这种材料制成的高铁车厢不需要担心车厢寿命结束后的处理问题，可以将报废车厢进行
更环保的处理。根据生产这种新型材料的部门提供的数据显示，每使用1000万吨竹缠绕复合材料，就可以节省4500万吨左右的钢铁材料，二氧化碳的排放量也比之前减少了3000万吨。其次，竹子具有很好的可再生性，极快的生长速度意味着充足的竹子原材料。有不少人的担心，像这种竹子材料广泛开发使用的话，是否会造成竹林面积锐减、资源枯竭呢？答案是否定的，因为全球的竹林总面积为4800万公顷，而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竹产国，竹林面积和储量都排在世界首位。现在中国每年能够生产4000万吨的竹材，但光是每年的新生竹子就能有1.5亿吨，也就是说，我们对竹子的利用还不到其产量的1/3。第三，使用竹子做材料可以减少碳排放量。假如我们可以将这多达1亿吨闲置的竹子材料利用起来，制作成竹缠绕复合材料的话，能大量代替钢材、塑料或者混凝土，可以减少大约3.5亿吨二氧化碳排放量，对于保护环境、减少污染起到了积极的作用。据了解，想要生产1000万吨竹缠绕复合管道的话，仅需要使用2500吨竹子。与之相比，想要生产同样数量的钢材管，则最少要消耗4500吨的粗钢，还另需2280万吨的煤炭锻造。这样的话，大概又得多排放3000万吨二氧化碳。由此可见，用竹子作为原材料来建造高铁车厢，虽然听起来令人难以置信，但实际上却是低碳环保的最佳选择。以上是竹缠绕材料用作高铁的总体优势，在细节上它还有不小的优点。竹缠绕复合材料虽然是竹基材料，但表面进行了特殊处理，可以做到防水耐火。另外，我们乘坐高铁时也比较关注舒适度，而这种复合材料的保温抗冻能力以及耐腐蚀性也非常优秀，不容易发生变形，再也不会出现座椅表面凹凸不平的情况了。最后，竹缠绕复合材料还具有纵向拉伸强度大的优点，也正是这一优点让它在多种产业中有着良好的应用前景。为了验证这一点，科学家们对竹缠绕复合材料进行了上万次的压力测试，它通过了国家化学建筑材料检测中心的10000小时长期静压实验，这表明它和常规的钢筋相比有更强的承压抗震效果，所以用它建造的钢铁车厢在受到外界的猛烈撞击时，车厢表层能够吸收大量的冲击力，可以对乘客起到更好的保护作用。竹缠绕复合材料的这一优点可以很好的利用在城市管廊修建和楼房建设当中，用它建出来的管廊和房子具有防火、防渗、不易变形、使用寿命长的优点。其实早在新中国刚刚成立的时候，就有工程尝试用竹子来代替混凝土里的钢筋。当时国内的钢材产量太低，不能够满足大家盖楼建房建工厂的需求，施工人员看中了竹子的韧性，将竹子加入到了混凝土中进行施工，既减轻了钢材的需要，又减轻了住房的压力。然而由于当时的技术落后，并没有对竹子进行多少加工处理，这就导致竹子混凝土建造出来的房子整体质量比较差，使用寿命也很短。不过随着技术的发展，我们的科学家们在竹纤维的研发上取得了全新的突破，不管是韧性和强度都得到了全面的提升。早在建造竹子高铁车厢之前，也就是在2009年，我国就成功建造了一节竹缠绕复合管，成功的承受了80吨大卡车的来回碾压，强度远超一般的钢管。这也标志着我国竹缠绕复合材料的核心技术难关成功突破。2018年4月24日，世界上首条竹缠绕复合材料制成的城市综合管廊在呼和浩特的元恒石墨产业园正式铺设完成。通过实践证明，竹缠绕复合材料制成的城市综合管廊，无论是抗震、抗沉降能力和保温、防冻性能，还是耐腐蚀性，均强于在同等条件下铺设的混凝土管廊。这种由竹子制成的全新复合材料与传统复合材料相比，最大的优势是更轻。虽然竹材料的整体强度不比传统材料高多少，但重量可以减轻50%以上。即使在制作高铁车厢时，耗费的材料要比传统材料更多，但最终用竹材料制成的高铁车厢整体重量更轻。更轻的重量意味着在运行过程中可以节省大量的能源。根据中国科学家的计算，如果一整列8节车厢高铁全部有这种竹材料制成，高铁的重量可以减轻20%左右，运行时的能耗
可以降低20%至25%。综上种种，这种缠绕新型复合材料高铁可谓是既省钱又省力还省资源，而且有望在高铁以外的航空航天材料、大型储备设施等行业中大显身手，可以说有非常好的应用前景。不过，目前使用主缠绕复合材料建造的高铁呢，正处于实验最末尾的关键时刻。一旦完美的通过了最后的测试阶段，那么在我们未来的生活当中，有可能会经常见到用竹子建造的高铁，并且类似竹缠绕的新型环保技术也会越来越多的出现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如果哪天在路上见到了一辆用竹子做的小汽车在飞驰，或者是看到一栋用竹子造的高楼大厦，大家请不必惊讶，因为那正是中国科学技术进步的体现。我们的祖国正一步步的强大起来。本期视频到此结束，点点关注不迷路，我们下期再见。